山姆和小狗幸运，74，幸运的叫声。外面很冷，但是下雪很有意思。啊，幸运，你终于不乱叫了。山姆，凯特来了。你好，山姆。你想做个小天使吗？这真有意思，看看我们做的。看好了，接住雪球，幸运。啊，不，别再叫了。等等，幸运，你要去哪儿？卡尔先生，你们好。发生什么事了？我在冰上滑倒了。您还好吗？还好，但是我爬不起来了。我滑倒后，听到幸运一直在叫。我想他听到您滑倒的声音了，他想告诉我们，我们在房间里看不见您。是啊，树把我挡住了，谢谢你，幸运。